Hello， 大家好，我是妮玉。作为一个科技区的 UP 主，经常出差参加各种活动也是习以为常的事儿。但是在办公室，我用的是42英寸的屏幕，非常大，用久了之后就习惯了大屏。而出差一直用都是我们的老朋友惠普张扬6系列，本子倒是确实不错啊，还有意外宝。但是我呢也比较爱惜电子产品，用的时候非常小心，倒也用不到它这个意外宝，反而是屏幕太小让我觉得很不舒服。那我就在想，有没有那种又大又轻的方便出差的本子。回想了一下我自己的推荐清单，红旗还真的出现过一款传奇 Edge 啊，号称16英寸的大屏，但重量只有 1.17 公斤重。那么这期视频就让我们来看看这款产品的表现到底如何吧。我们先来看看外观， A 面设计还是非常简单的，只有一个红旗的 logo 位于正上方，整体采用的是白青色的搭配，加上机身采用的是铝镁合金的材质，摸起来质感还算不错，看着有金属的感觉。区别于一般的沉稳商务风格不同的是，这个配色加上设计给人的感觉很年轻范儿。它的屏幕边框非常窄，下巴不到一指宽，正上方是 1080p 的摄像头，没有物理防窥玻片，屏幕是一块来自三星的 3840×2400p 分辨率 16:10 比例60赫兹双元率的 4K OLED 屏幕，通过了德国莱茵硬件级低蓝光认证，用专业的光学仪器进行测试，实测色域覆盖 100% sRGB， 色域容积 153.9% sRGB， 最大亮度为 374.02 尼特，静态对比度达到了706231:1。在 100% 亮度下，色度均匀性最大偏差值达到了 DLT 3.4， 位于屏幕的左上角。色准方面平均 DLT 0.7， 整体的观感是非常不错的。虽然60赫兹的双元率比较低，但是 OLED 最大的优势就是0毫秒的响应速度，所以也没有感觉到操作卡顿。跟传统的 LCD 屏幕相比， OLED 的色彩以及对比度都要更好， OLED 屏幕也基本上都自带硬件级低蓝光。倒是有个让我这个 OLED 党很开心的消息，明年会有大量的 OLED 屏幕登陆笔记本平台，显示器方面也会有常规的27英寸的产品搭载 OLED 屏幕。另外，针对这款重量很轻的笔记本，有个地方需要科普，就是 OLED 对于笔记本整体减重的重要性。OLED 本身是自发光的小灯珠组成的，相比于 LCD 来说，它没有背光层，对于笔记本的减重和减厚来说都非常有帮助，正好非常贴合轻薄本要解决的轻和薄这两个关键性问题。 C 面的上半部分是做的对称的散热孔设计，保证了进风量，键盘并没有给到小键盘，这个我倒是无所谓，现在很多人也不喜欢小键盘的设计，说是这样键盘就不在 C 面的中间，打字会有些不舒服。半高方向键的设计，为了方便还把指纹识别和开机键做到了一起，开机键位于键盘的右上方，键盘支持三档白色背光，按键回弹比较清脆，用来码字办公还是不在话下的。接口方面，左侧两个 USB 4 40Gbps 速率的 Type-C 接口，支持 PD 充电和 DP 视频输出，一个 USB 3.2:1， 一个 HDMI， 右侧一个 USB 3.2:1 以及一个 3.5 毫米耳机耳麦口，而且左侧的 USB 3.2 接口支持关机充电，总共两个 A 口两个 C 口。作为一个商务本而言，或者一个轻薄本而言，这个接口表现还算不错。接下来我们把它拆开看看，拧下地壳的十颗螺丝即可以卸下地壳。内部散热设计采用的是单风扇单热管的设计，内存是满载的 16G LPDDR5X 6400兆赫内存，跑分速度如图。硬盘是来自美光的3400 512G 容量， PCIe 4.0 固态。除此之外，在风扇下方的排线下面还有一个硬盘卡槽，支持加装，跑分速度如图。网卡是来自联发科的 MT7922A22M， 支持 WiFi 6E， 这个无线网卡的水平非常不错，不输给英特尔 AX210， 完全不是我们之前吐槽过的螃蟹 8862BE 那种不可用的水平。锐龙处理器的本子没有给螃蟹网卡，算是对市场的仁慈了，如果是螃蟹网卡的话真的非常折磨。这款产品的电池容量为54瓦时，在 PCMark 10现代办公续航测试中得到了9小时15分钟的成绩，电池容量可能没有 LG Gram 80瓦时那么大，但是由于采用的是锐龙6000系列的移动端处理器，能耗比较高，所以实际上续航时长还要比 LG Gram 要略强一些。补一个续航表现的实测啊，这个续航表现还真是不错，本来以为54瓦时的电池容量有些抠门，但实测下来写稿加办公4个半小时还有 27% 的电量，说明红旗对于电池的管理还是有两把刷子的。作为一个轻薄本而言，除了轻薄，续航也是一大亮点，毕竟谁出差也不想带一个大的识别器到处跑，这款产品满足日常的办公需求还是足够的。接下来我们看看这款产品的烤机表现如何，通过 FN+F 切换到性能模式再进行测试。用 IDA64 进行单烤，一开始功耗冲到了28瓦左右，烤机20分钟之后功耗稳定在了22瓦，温度 86.5 摄氏度， CPU 频率为 2.68GHz， 温度不算特别的高。烤机过程中，传奇 Edge 的风噪在 43.5 分贝左右，此时键盘最热的位置位于 WASD 游戏区域，达到了 39.3 摄氏度，摸起来是温热的，完全不烫手，这个表面温度控制还算可以。
虽然整机只有22瓦的性能释放，但是想到在机身如此轻薄的前提下，性能释放和散热表现都还算不错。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跑分，在3823测试中，这颗22瓦的锐龙7680U 多核成绩得到了10284分，单核成绩得到了1498分。对比一下其他 CPU， 22瓦的锐龙 7680U 和32瓦的 i5 1240P 表现比较接近，单核成绩略弱了 11.5%， 而多核成绩强了 8.9%。所以在锐龙7000系列和13代酷睿的 DRU 正式 PK 之前，锐龙6000系列还是有足够强的能耗比优势的，这个表现在游戏本领域肯定算不上出众，但是对于轻薄本来说是绝对足够用的水平了。接下来我们也进行了例行的 Adobe 生产力测试，在三项测试中，这款红旗传奇 Edge 锐龙7680U PR 分数得到了202， PS 得到了472，而 AE 得到了410分。总的来说，锐龙 7680U 对比 i5 1240P 来说可以说是不相上下，有高有低。作为一个核显生物本而言， Adobe 生产力需求本身就有点过于勉强了，建议如果有这方面需求的小伙伴还是老老实实买台游戏本或者内容创作本会更加合适。在 3DMark 测试中，我们使用 Netrite 进行了核心显卡的跑分测试，传奇 H 是搭载了 RDNR 架构的 Radeon 680M 极显，可以看到相比于44瓦高性能释放的锐龙 7680H 来说，显卡的分数低了8000分左右，但是仍然能领先 i5 1240P 核显将近100%的分数。至于实际的游戏表现是否也如此，我们往下看。先看一下游戏帧数啊，能玩不亏。由于它搭配的是一张极显，所以我测试了两款不是特别吃配置的游戏。在 CSGO 中 1920x1200P 最低画质下跑到了152帧，在古墓影暗影 1920x1200P 最低画质下跑到了46帧，这个表现在意料之中。 RDNR 极显的本身游戏性能就非常不错，相比于英特尔阵营来说， AMD 的极显本还是能满足稍微重度一些的娱乐需求的。不过可能是因为传奇 Edge 的性能释放还是比较保守，所以没能完全发挥出 RDNR 极显的性能。相比于性能释放更好的产品来说，游戏帧数还是落后了一些，但是我们刚才提到它比英特尔的 i5 1240P 领先了 100% 的分数，从游戏帧数上来看也是如此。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这款产品，传奇 Edge 是给了我非常大惊喜的一款小众大屏轻薄本。之前同类产品最出名的就是 LG 的 Gram 系列，不过其高昂的售价还是让很多喜欢它的人望而却步。轻薄本看这个定义也知道，轻才是最重要的，因为真正影响你携带的因素，个人认为轻要占到70%，即使是一台16英寸的笔记本放在单手提包里也是绝无问题的，但是如果要放在女士用的小提包里，16英寸还是稍微大了一点。6000多块钱可以买到一款 4K OLED 重量不到 1.2 公斤的大屏笔记本啊，这个售价我觉得并不贵，如果不是红旗，换一个别的一线品牌做，估摸着这个价格上高低得给你整到8999。槽点就是性能释放略弱，但是我觉得轻薄本真的没有必要追求高性能，只要我带着方便，能满足轻办公和轻度的娱乐需求就足够了。另外这款产品没有数字键盘，对于经常需要打数字的人来说不算太友好。考虑到每款产品的定位不同，如果点评一台轻薄本，把类似这个不能运行高画质 3A 大作作为缺点写上去也有点说不过去，所以之后我们再做评测，会把我们认为合适与不合适的使用场景列出来，更方便大家的理解和选购。好了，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